跳从罐头里出来，那些有蓝勾勾的艺人呢，他们会告诉大家，就是蓝勾勾的哪些特权是你们享受不到的，是吗？哇，这么嚣张！我们欢迎第一位，欢迎他。他们不是没有蓝勾勾吗？嗯，那为什么他们可以坐在这？对啊，跳有可以这一对特别可怜，就是没有蓝勾勾的。听说对啊，一早上三井就被退退掉了。连我们家会计都过了。究竟这个神秘的蓝勾勾，需要有慧根的人才能够领悟，还是一些都是命运的安排呢？赶快回到现场。 你很难想象，你这么用心，还得不到蓝勾勾的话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其实我那时候一开始我没有发现蓝勾勾这件事情，他出现你都没发现吗？我没有发现，因为我很后知后觉是，就是圈内的女艺人就突然间打给我说，哎，你为什么蓝勾勾？我的证人是明明你的，为什么你有蓝勾勾？我没有。我说哈，有蓝勾勾，我就去看，我就哎对呀，我自己没发现。所以其他人发现的。对，是人家发现，我都没发现。那后来那个女艺人自己有没有获得蓝勾勾？ 我看到白云哥的车停在前面，我说白云怎么可以停这么？啊，警卫说叫停这里啊。你怎么会问这么差啊？这有时候真的是说要真的想办法要跟这些警卫啊，根本要抓住警卫的心。警卫的心位要抓到，我现在抓不到脸书的心，好厉害。很厉害，因为你们两个算是撞型吗？ 对，哦，可以，很壮哎，那个发型，哎，对，发型有点不一样。可是我两年啦，他好像比较短吧。OK，嗯，对，比较短。可是还是成功人士哈，欢迎你，请坐。谢谢。来，我们看下一位吧。那目前为止都还可以哈。来，欢迎下面一位。大家好，吓一跳。你好。嗨，教官，场面那么冷静，这个教官。 所以你有蓝勾勾，是因为你会用脚化妆吗？应该不是吧？还是公司统一申请的这样？对对对，那我是公司，然后一次就成功吗？一次就成功，因为我很常跟网友互动。有证件吗？没有证件，不用证件，不用花钱吗？不用花。所以你做了什么努力？跟公司说我要蓝勾勾？就这样，然后公司电话给我。 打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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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
了，还不够多吗？我只要出国，
不管去任何国家，我一定会寄明信片给他们。然后给谁？给谁？给粉丝。给粉丝。而且我曾经就是可能去旅行，然后我一次写60张。不会，而且是从日本。你说你在希腊或日本？对。然后我那时候在泰国，然后我直接，而且我是每一张都自己手写，然后我直接就是在泰国当地的游客上巴结别人。你这是游道吗？你出国出国这样玩道？你出国为什么不好好玩，陪你的家人朋友？为什么妈妈都没写了？出一本书，妈妈有写，妈妈有写。你在气什么？爸爸有写吗？就是因为出国玩，然后他们就会讲说，哎，那就是可不可以寄明信片给我？你说你不会自己来这里玩啊？可是他们就是想要从你手中得到。所以每一张的内容都是不一样吗？不一样，我会刻意写不一样。跟那些人又不熟，你要写什么内容给他们？就比如说，小钟，而且我会抬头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来欧洲玩，你没得来。去哪里？也有可能不是一天写完所有的份，我就会说，比如说我今天去了台北看101，我觉得101真的很漂亮哦。你下次如果有来这里的话，你记得要来这样。会不会觉得你活得有点心碎啊？统一一张然后po在那个脸书上，大家都自当做这样，你这样都没诚意。可是粉丝很在乎。你要像这样，真的要很闲，很有时间。我之前圣诞节的时候也是寄了50张卡片给粉丝，对对，然后都是自己用手写。你们都有他们的地址哦？没有，就是他们会寄，会。公布一个名单，说这些人可以写私讯给我你们的真名跟住址，然后我就一起寄。而且逢年过节，就比如说情人节，就说，哎，那大家就情人节卡片给他们，然后圣诞节就还会特地买圣诞节卡片给他们。然后真的是要追求到什么程度，你就会觉得他请他们来参加婚礼，没有啊，你就会觉得他们好像就很认真支持你。好像生活中有朋友吗？我有朋友。是谁教你这样子的？哦，就是公司的人，因为我之前。全部都有蓝勾勾，这是策略。这是策略，因为我以前是一个很冷漠的人，就比如说我可能 po 一个饮料，可能在喝某一家饮料，我就只会写好喝，然后你就会被念说，公司就会把你叫回来说，你不可以只 po 好喝，你要说好，不是你要说这家的饮料我很喜欢，然后大家就然后你就要跟大家互动说，那你们喜欢哪一家的饮料？对，然后又一直反问，如果他们就会跟你互动，如果你打字有问号的话，他们就会留言就会爆多，对，可能你只要问说你们也喜欢吗？或者是今天好吗？你要问他们。所以你们听到老人家们一直在抱怨说怎么那么累啊，好有空，你们就觉得他们根本不用心。那可是其实你只要问问题，他们就会留。哎，可是是真的这个互动的，就是要看到你的族群啊。像我们就是比较妈妈群的，所以我有一天就 po 了，我今天觉得今天事情有够多，所以我就静下心来的时候，把今天的事情全部回忆一遍，几点之后做什么事。然后我最后一句就留说是职业妇女的也。画虾这样，就很多哎，大家就开始留言，对，我今天度过一整天的，等今天有生小孩什么的，他就会动，互动剧啦，互动剧。所以如果比如说我们去看医生，我们也说啊，我今天喉咙不舒服看医生，请问你们还有什么慢性病吗？对。老人家很难教，又不听话。其实很喜欢你们，就是有求就是问他们事情哎。就比如说你要看病的话，你可以说有没有推荐的皮肤科，或者有没有推荐。他们就会传一大堆，就会超认真。可是常常传过来都是不实用。没有，就是很多偏方。官版的，你们官版的，高雄的医院都叫我去啊。对，有一次我也是久咳不止，然后我就说哇，真的咳到我肺都快咳出来，有什么好的方法吗？真的百百种。各式各样的，还有叫你喝浮水的。那时候我给他留言，我说混那个羹当白油混。你代言了，我你看实在哦。我公健，我公健刀哥，你看笑什么？因为网友其实需要感觉自己的存在，他不能只是帮你按赞而已啊，所以等于他们做的事情，让人家觉得自己就是一个真真实实的人，这很重要。对，所以。这种事我做不出来。亏你在网络上红这么久，你怎么会这么？我知道这个，我知道这种互动就有疑问句，可是这种事我都做不出来。我觉得这种事情就好，以为自己是偶像这种感觉，我觉得很没有。他们是关心人家，没有，他们是以为自己很红。没有，心态也是很扭曲啊。不是扭曲啊，就是我就不想要，就觉得因为
其实我不是真的要问这个事情，对我真的不是要问这个，为什么？其实我不会把粉丝团的粉丝当成是粉丝，测试对不对？就把他当做自己的朋友这样，你不会跟朋友就这种讲这种事情。会啊，你会跟朋友说你觉得这个东西好不好？没有，有差有差，男生跟女生有差，男生跟女生就先说哦，我今天好累，好好休息啊，关我什么事？能够发早安跟晚安吗？他会觉得太恶心了，太恶心了，差很多。你觉得你早上起床，然后接到 NONO 说早安，你不会这样摔手机？你整天都会火大。我有看到某一些人，我会翻白眼说关我屁事。所以男生应该做些别的东西啊。可是男生还是应该要跟人家问说你喜欢什么跑车这些吧。所有的问车的时候真的很少吧，就他们就直接去中古车那边看就好了。其实我们这像 Stanley 他就是外面的旅游的，其实很多人都会去向他询问，就每个人特色不一样。对 ，Stanley 你去旅游你就要准备明信片了。对啊，我为什么不花时间好好玩就好啊？对吧？为什么要？你就这种心情只顾自己啊？你就送你旅游书啊？那对啊，如果你要顾自己的话，你今天上来这集干嘛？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这个意思，就是我你到底有没有心想要获得蓝勾勾？我其实我觉得人生的价值不需要靠蓝勾勾来证明。好，谢谢。杠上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有还是比较好的。先生，不要退回去，我不要。你看他有价值，有价值。哎，是哎，找了一个审核你。耶，我们地位高了。你刚刚说你申请了两次，两次的就算了吗？不要，我就觉得就算，因为我第一次只是因为好玩想要申请看看没过，然后这一次应该是过了半年吧，因为我也想要玩直播了，就想要试试看。对，而且讲你有蓝勾勾，你出国的话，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在哪里。对对对。然后就会有那种旅游的书，就会想要找你写更多。他已经出海了，他已经出海了。不是旅游作家，你在讲什么？我知道。可是我今天看他脸书160,000，我有吓到哎，他这么值吧？他这么前辈的人，干嘛脸书才160,000？在我就是刚写部落格那时候还没有脸书，对，那时候还没有脸书这个东西。对，他做了一件更糟，他做了一件我觉得很糟的事情，他所有的脸书都是叫人家要连到他的部落格去看他部落格上的文章，而不直接把文字po在脸书上。多一个动作就会，这就让我们很麻烦，我们干嘛还要连去别人？而且脸书会不爽啊，对，要他洗牌。没有啊，就是。可是我本来就是一直在写部落格的人，谁管你本来在干嘛？就是我们在脸书，你可以直接写在脸书上，直接写脸书上。可是写在脸书上，你很容易找不到。真的。对，你很容易会找不到。脸书上不能搜寻。对，你不能搜寻啊，你找不到那个文章在哪里。而且脸书字太多的话，没有人字太多也不会有人看。脸书不能写太多字。可不可以部落格跟脸书两边放呢？我没有，那我就不用写部落格。你干脆拍影片这样演讲，整个文章就好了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脸书太多字，大家不太会看。你没有专门为脸书写什么东西吗？有，还是有啊，当然还是有。脸书写很多字，有人看哦。啊？脸书写很多字还是有人看？会啊，就我写长的东西还是有人看。要看谁写？要看谁写？对啊，我们写很多，而且还想说下面留言就去哪里复制的。对，就大部分人会先留这个啊。对啊，脸书你干嘛偷人家的文章之类的？对，不会的。对。蓝勾勾对你来讲没什么好计较的。可是我原本也不会，也觉得没什么好计较。可是看大家都去计较这个东西，就会觉得好像有很光荣，光荣的，就是得到的人就讲这种话，你就觉得对呀，你就会觉得喜呀，没什么在乎。对啊，我真的在乎，就有了就哇，也很高兴。他拿绍兴酒过来换，李一，好，李一，欢迎你，请坐，欢迎。西平大哥，我们要看下一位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下面一位。真的蛮玄的。小玄你好。玄。请问你来过康熙吗？没有，今天第一次。第一次哦，欢迎你。你是模特人吗？还是？不是，我是从大学生出来的。那你的粉丝人数有多少？100,000目前。你是大学生了没？对。所以这边应该有大学生了没的班底吧？没有，我之前是，所以认识选选吗？我没看过，没有碰到。他太新了。嗯，你参加多久了？一年多。是现在还在 ING 当中吗？嗯，没有，最近已经没有，因为我毕业了。哦，谁帮你弄的？我经营大概2年，我自己申请的。
有附上什么很厉害的资料吗？嗯，我申请的时候，我一开始是用个人部落格的那个名义申请，他就说不行，你一定要证明你是名人，所以我就后来改成公众人物。对，其实我觉得有点尴尬。你改到自己就可以改成公众人物？他可以自己改，那是自己设定的。哦，那个分类啊。对对对，然后你会不会弄错分类？对啊，对啊，那个分类一定要是名人。分类是公众人物还是妈妈？是哪一个？有这个类吗？你把自己列为公众人物就过了。我有附上我的对身份证，然后我还有附上我在节目上，还有可能拍广告跟 MV 的那些照片。你附很多东西。对，还附蛮多，而且我还要证明，因为我是璇璇，可是我本名不是这样子。嗯，我要写说这是我的艺名。所以佩珍她拍过 MV 啦，拍过广告。好吧，那我来不及了。MV 已经来不及。拍 MV。所以，那你去拍一下王彩华的 MV 应该有啊，还是有机会。所以过了，得到蓝多多之后有开心吗？还很开心哎，就是那时候认证过了之后，我超开心，我忙发文。说告诉大家，对，就是我有蓝勾勾，我觉得。然后大家的反应怎么样？就恭喜啊，对，就是粉丝他们就是恭喜，好棒哦！因为你旁边可能有很多朋友是拿不到蓝勾勾的。恭喜不就过年就会有恭喜？就为了恭喜就会有恭喜。是啊，一个大学生了没？大家都有蓝勾勾吗？没有，就是有些而已。可是你今天因为有蓝勾勾，就参加康熙第一次。对，我觉得很感动，因为我很希望可以上康熙。没关系，因为也有人因为没有蓝勾勾而来上康熙。请人欢迎你哦，请坐哈。这口气咽不下了，对啊，越来越做不下去，后面可能越来越会让我暴怒嘛，会暴怒。好，再看下一个吧。好，我们欢迎下面一位，欢迎他。小心阶梯。我是凯莉。Kelly。凯丽是啊，这国邦的凯丽啊，你好像来过，对，我来过，你很眼熟哎，低收入户那一集，对，哦，是你，蓝勾勾怎么来的呢？哦，蓝勾勾是我自己去申请的，因为那时候我看我们公司的艺人都有蓝勾勾，都有。就是像谁？大概一两个。那个时候，因为我们是国光女生，然后就是一些小爱啊，或是少少他们都有啊。谁？就是我们都。你怎么无辜的？你更不好。他们都有各种，对，然后我就自己申请，但是我申请了十几次才有。他申请对，你要申请，我一直送，就是我一直送申请，送一些证件啊，都送，他们一直说啊。知道你是本人，但是就是也是不符合标准。嗯、那最后我是有点是申请到有点生气，对。然后他们下面有意见栏，对。然后写说，为什么我没有符合标准？说你们的标准到底是什么？然后还有这样子寄给他们。他有 complain， 你有吗？我没有。意见栏，你要反应。有意见栏，所以你 complain 之后，他有回你吗？有吗？他怎么说？就是我抱怨完之后，他还是就说，哎、欸，还是不符合标准哦、喔。那后来你知道杀手锏是什么？然后后来就是要，我是。放那个上节目的照片，就是有一些名牌的照片，然后上节目，然后他们就是隔天就让我。我觉得可能是你的意志力打动了他们吧，有可能，因为我真的是后来就是想放弃，就是想到就送，想到就送。凯莉，那我问你哦，就是佩珍愿意花钱跟你买那个蓝勾勾，你愿意卖给他吗？多少钱？佩珍，你愿意花多少？你出个价，你出个价了，可以价，我觉得可以啊，对啊，如果可以买的话，我觉得六千可以吗？我本来想我很高了，真的想要再高，不会吧？那你原本想出多少？两万这一类，不要，可以耶，两万是为了勾勾，我给你，我同意，我要，好朋友，你这笔钱不让我赚。这播出回去，你马上就过了。可是脸书会寄一个，请记得汇两万。对，两万，大家反应很强烈，都愿意卖，都卖给你。你可以得到五个蓝勾勾，哎，蓝勾王，旁边有一排蓝勾，金色的，整个头都是勾啊。两万是认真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跟一个包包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哇，佩珍真的很想要，所以凯莉呢？两万给他，赶快给，可以啊。卖了，一亿两万可以卖，可以，哎，我帮你，我愿意，我可以再低一点，我可以再低一点，好啊，自己好朋友两万，我还送你一只大闸蟹。
2万我粉丝都送给你哦。好，不说了，马上53万，53万全部移到这里。他是要粉丝，他有歌是可以把人移过来的。你说了，加粉丝哦，全部哦，现在才17。OK 啦，分一半啦 ，OK 啦。2万我这边没有要中介哦，不好意思。没有中间的，佩珍，世界上有钱买不到的东西啊！对啊，所以我十几次，我觉得十几次你可以试试看。我会，你要给自己几次机会。但我刚刚有综合了这一些，我就知道我回去要剪接一些我的节目的片段，而且要拍，今天要拍照，还有要 complain， 先拍，然后要 complain， 要申请，对，每天照三餐写嘛，对对，要早安。你就跟今天这些全部有蓝勾勾的拍一张，为什么他没有？我没有，他应该会给。写推荐文这样，推荐文。今天的最后一位，请他出来吧。欢迎他，到底是谁？请看。玉祥，玉祥。你们好，大家好。有蓝勾，没有蓝勾勾的前辈，大家好。同情勾。没有，我真的有啊。来，玉祥，你有什么？我有蓝勾勾啊。有求温泉勾吗？啊。你有吃红情吗？我要澄清一下，我求温是成功了。对，我是结婚被打脸，对，这不一样。你什么时候有蓝勾的？大概3年前。不会吧，蓝勾都没有这么久吧？蓝勾没有吧？3年前，说胡乱，大概3年多前。你骗通告。去年的时候，你人性一定要让你说那么多谎才高兴啊！真的，而且他不但有蓝勾勾。他还有粉丝要他的签名照，有很多是你妹吗？还是你为什么要成立粉丝团？因为我很多粉丝啊。哪里在哪里？讲出他的名字来，我先看看。那个哪里？我跟你讲，有一个香港的粉丝，香港粉丝，你怎么知道香港？说不定北港。我的粉丝好到他从香港来找我们，就是来台湾玩，然后我们还跟他约出来，对不对？我没有把钱给他。一想。玉祥不但有粉丝要他的签名照，而且他还印制了以他自己为主题的年历。哇，对，这就是贩售，贩售399元。我今天有带来，很帅的这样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你看每一页啊，每一页怎样都有一个各式各样的。然后这是因为我在另外一个节目有办女生，所以呢每一个月份都有一个女生在 Elsa。然后这是我女朋友设计的。然后就想说，然后你卖，你怎么会有灵感要卖399？因为这个要成本啊，太贵了，399，成本多少钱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就是你要送别人，别人都可能不想要。对啊，结果后来你印了几份？我总共印了50本，然后卖出去几本？50本，50本，有卖掉1本。因为我就放到脸书上面，你放脸书什么用呢？你就放在那个电话亭上面，欢迎注意，对不对？啊，他有卖掉1本呢，所以那有一个人买那一本，可是我以为会全卖，都给买的哈。香港没有，那个我直接送他。说真的，你看了这个年龄，你就会觉得这一年过得好快。你怎么有灵感印自己的年历啊？然后竟然还敢卖钱？那时候就觉得说这个还不错。难怪他那个女朋友的哥哥会恨他哎。现在不要提这个，不明白世界是什么。红裙都自己吃嘛。爸爸妈妈，他结婚后来不顺利，应该跟他把年历送给岳父岳母有关系吧？哦，没有，这本不是礼。所以你是不是一切都觉得是理所当然？你得到蓝勾勾也是理所当然。理所当然，哎，艺人就是要蓝勾勾啊？为什么？怎么会？为什么？有什么？因为怎么样？不是像你，像你开车，蓝勾勾是荣耀，不是领2圈？对啊，对。蓝勾勾要改吗？通告费变高吗？不是，这就是一个证照。坐公车不用钱是不是？蓝勾勾也是要啊，也是要。但是我跟你，到时候我跟你讲，就像你开车你要有驾照嘛。对。那你艺人有蓝勾勾开车不用驾照？不是啦，警察拦下来，啊，我有拿到，哎，我有蓝勾勾，你也没有蓝勾勾啊？那什么警察？哎，不是，我觉得你们是，我觉得你们是没有蓝勾勾，一直酸葡萄。不是，我在实际上问你问题啊，那还有什么好处来？蓝勾勾有什么？其实听你讲完，我对蓝勾勾这事我释怀了。我不想要，我觉得无所谓，无所谓了，无所谓。
到底有什么好啦？就是一个见证。你演艺工作有增加吗？没有啊，哎，就是没有啊，目前没有啊，但是慢慢的有好的趋势。所以那个去求婚的时候，他们家人有问有没有蓝勾勾吗？没有没有，他们完全不管这件事。所以应该是他哥哥没有蓝勾勾，所以没有没有。把他们弄个啦！一翔，你的粉丝是谁啊？我的粉丝很多，我大部分哪些人？有一些就是跟我一样很喜欢漫画的，动漫这一块。Okay. 所以你已经成立那么久了，然后结果还混成这样子，什么意思啊？对啊，没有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是不一样的，因为这个是工作上表现，但是网络上这一块我们就是要去经营。那鲶鱼哥脸书有53万，你有多少人？我目前大概3.5万，那算零过了，真的，对啊，对，可是我有蓝勾勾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蓝勾勾又怎样？我没蓝勾勾，你5万呢，我比你多2万。申请得到啊？对啊，佩珍姐，这口气你咽得下去？你是一次申请过吗？当然一次啊！什么？这种东西怎么可以申请两次呢？没有，他去申请3次，他申请3次还没过。哇塞！不下去。可是我讲真的，我看到你有蓝勾勾，然后也就这样，我觉得真的还好。对啊，就人生你应该是蓝勾勾当中最落魄的吧？对啊。还没拿到什么去验证？没有，因为我申请，我觉得。卖多少钱？因为刚才有出到2万，你要降一下。蓝勾勾就是卖给在座的各位。谁要买你的？可以啊，我觉得3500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刚才讲了，我跟你讲，我399跟你买，还要顺便付这个，付这个。这个就是399。你要那个干嘛？为什么呀？你等于蓝勾勾就送你的，拿回家本要399。哎，请问你这个年历成本花了多少？我印50本，印越少本成本越贵，要大概250左右。因为250，设计费还没有算。250块钱，嗯，很高哎，因为你只印50本啊，你如果印到2000本，它成本一定再压下来。哦，对，所以我卖这样应该也是蛮合理。所以一翔还有一件事情要告诉大家，就是说，到底都不合理啊，你站在这里最不合理啊，哪里合理？他还要教你们放什么照片？放什么照片？就是他有露肉的照片。对，丑死了！我跟你讲，你不喜欢看到我？哎，这真的哎，这真的猪肉哎！我要看王大陆，我看你干嘛了？哎，我这个有变成肖大陆，肖大陆有像了。你连南港都笑不出去了，肖大陆，你肖南港啊？对啊，对啊，异想。观众爱看你的肉，你的肉有受到赞赏，对不对？有，那是真的吗？那是真的，那时候我去练。你有画吧？没有，我完全没有。你拿给他们看，他有练，他有练。但我现在比较消一点，但也不想看啊，其实。你有办见面会吗？我自己还没有办呢。谁办？因为有一次办的吗？不是，有一次节目他需要粉丝来到录影现场。然后我就剖，我怕没人，我剖了大概3篇文章，每一篇都在写了几百个字，洋洋洒洒。然后结果后来回复了，大概只有2-3个人愿意来，然后我就不太敢，就洋洋来嘛，对不对？洋洋洒洒，洋洋洒洒，对，洋洋，所以来的粉丝叫洋洋嘛。啊，为什么你叫洋洋？哎呦，洋洋洒洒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还可以放上去，不错。我觉得对他怨念好深，对啊，都不是他，你凭什么拿到蓝勾勾？真的有啦，你不是连山猪也有吧？山猪有啊，山猪也有了，山猪现在正红。香蕉，香蕉有，有，香蕉是我们的香蕉拔辣有吗？所以一想，你今天真的是少数进入了一个比他们前辈们高阶级的社会，对不对？也不是这样讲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不一样啊。其实我觉得在座前辈那个一定都比我还有经验，很跳步。那你们没有替我们抱不平吗？对啊，我不觉得很奇怪。对啊，我们讲，我只能跟你说你们在努力。怎么办嘛？我不能帮你走很前面的耶，我也不能帮你们有这个蓝勾勾。几岁了吗？我们在努力。好啊，你们的脸书给我，我们吃饭我们都有找你耶。你们找，你们找我，我再帮你们剖啦。你那，我再帮你们丢你们。你算了，你3500，你剖，我自己剖好了。可是很奇怪，就是我有蓝勾勾，
可是我直播没有过，啊、因为合理啊，因为我是我的手机是安卓系统，然后蓝勾给错了，给错了，是发觉给错了，先赶快拿起来刷一下就被取消了，没有啊，对啊，通过他蓝勾变成黑勾了，加一行字说不准他直播这一类的，对，哪有可能？哎，为什么不准你直播？因为我是安卓系统的，对我就是没有那个，应该是你应该不是苹果的，对，你不是苹果，不是苹果，没不要下载苹果的，要下载一个手机才可以用。好，一翔，欢迎你，请坐哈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所以我们呢，简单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鲶鱼，它有放跟毕书尽的合照啊，这有用，这样就有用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名人加持啊。然后我们看这个是璇璇的，它有抱小狗的。哇，美照这种。对啊，我们还去租一只狗来抱，对啊。这个就是漂亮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，画面好，网拍 model 的，对，网拍 model 的，真的啊，这个有玩摸到肚子，哦，这个一定爆了，这个一定爆了，这种一定爆了。你们在那个留言当中有收到邀请你们去伴游的举手好吗？啊，伴游啊，伴游是哈，所以一想你还想一想，我没有，我没来，我没有啊。哎，小珍你怎么没举手？我没有啊。有拜托他安排美国旅游行程，他很厉害，他美国很厉害，他去玩很棒，很会排行程，很会排行程，是不是？他就有最近有两三个，他就说我几月要去哪里，然后你可以帮我安排吗？你还真的安排吗？没有啊，因为他也没有讲他的需求啊，我就只有把我有弄的一些浏览过的网站。他如果讲他的需求，你还真的会排吗？如果真的有空的话，妹妹们收到的伴游邀约一天有五十万以上。耶，谁啊？五十万？五十万元吗？五十万元？一天有六十吗？六十。他们收到都是一天60万。不要，一天伴游60万。那应该是罐头讯息，因为大家收到都是同一个人，都是杜拜，都是杜拜，然后什么几天？还有拉斯维加斯，然后。还有人问说，那可以带妈妈？他说欢迎你带爸爸来都可以，就超奇怪。只要你本人出现就 OK。对，就很奇怪。嗯、所以都完全删掉吧，就不会理他。你们前辈真的很辛苦，你们还要借钱给网友。真的耶，佩珍，真的对啊，都没有人来对送给佩珍，你借出去哪些东西？就是。反正要来跟我要二手衣的啦，要鞋子的啦，然后小朋友的衣服、玩具这些都寄了吗？对，那有一个是因为他有家暴记录，然后就是又是低收入户，他全部的证明一张一张，户口名簿都拍出来。嗯，对，所以我想说，住台南吗？你有收到？对，我也有收到。反正就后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帮助他，就是汇了一笔钱给他。多少钱？是没有多少钱啦，真的没有多少钱。所以你现在每天还会收到借钱的邀约吗？我每天至少10封。都是来跟我借钱的，都会附一些证件什么的，很多会附证件、附照片，然后附他的就是地址啊，或者是他的账号啊。我没有蓝勾勾，会不会你的脸书有连接到社工那边？他们有一些，因为没办法，每一个礼拜都有一些要探视的、探访的那些低收入户，然后他就连接到你这里。因为我有读到他直接在脸书上面就 po 了篇，说我不要再借钱。对，因为 po 了以后，难道这个就减少了吗？没有，po 了更多，而且就是因为我觉得太困扰了，所以我就说你们不要再跟我借钱，我不会再借。然后这个事情上了新闻之后，没想到就更多人来跟我借，而且还有那种就是说他是职业军人，所以他的薪水很有限，所以叫我每个月固定汇5000给他。这个也是蛮酷的，因为要求越来越多了。还有就是说，每个现在只要私讯跟我留言，第一句一定会说：“佩珍你好，我有件事情想麻烦你，但我不是来借钱，我要麻烦你帮我介绍工作。”好，麻烦你帮我介绍什么发廊？麻烦你帮我介绍，真的都介绍吗？全部都一一回复。借钱之外的，还是愿意帮助，就是能回答我就回答。然后你这样还没有蓝勾勾，哎，你这样默默行善，对不对？你成立一个粉丝团叫佩珍行善团，给你看陈宇桥的案例。哦呦，这个就厉害了。他穿这样，然后他写说：“我不你这样子，然后讲说粉丝喜欢你平常的样子。”哦，那个是工作照。他写一句话说：“我不孤单，因为有你们。”对，哦，有谁？有
很依赖，就是看。下一个也要学哦，就是手指头流血，是不是？血腥哦，为什么刚刚送医院？我都很分心，我就是没有办法专注工作。然后最后一句就是说，我应该去一趟医院吗？对，我去。好多余哦。对，因为我想要知道，我就想说是包扎就好，还是要去？所以大家就会回他，对，大家会回啊，因为是因为男生没办法，我们男生没办法。不是，我觉得真的打字有差，因为同意我们大神就是要求我流血的，就是没有脸。好，然后呢？要问人家这个问题。我们要学一下李毅哦，他。他把自己跟波多野结衣有像，其实这角度也有像，就是因为那时候这个卡出来，然后就很多人传照片跟我讲，就朋友传照片说就某个角度有像，对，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和就拍一个同样的角度，结果你有得到多少按赞？这一篇好像有300多个回应呢，300多就是蛮多的，所以。就是要抓住时事的那个，对，要抓住时事。好什么？你现在回去你怎么样？好，然后怎么样？我们回去就拍一个 C 那个 DVD。然后凯莉把自己跟另外一个人放在一起，哦，她把自己跟吴尊扮成 DVD。可爱哦，真可爱，这个可以，这个有创意，这个健康又阳光了。可是两个人不像啊，哦，狗。就是姑小姐，因为我粉丝真的非常爱我的狗，她的人气化比我高。所以你看，她都是狗，狗狗，对啊。好，接下来看没有蓝勾勾的人，黄乔欣给我们一个骂她的耶。嗯，因为做大事我拿骂人的，我就拿骂人凶啊。我勒个叉叉，哪个叉叉？我勒叉叉了。真不明白你是怎么留在那个位置上的，说话像鬼叫，看你就想吐，这么丑还不停的哔哔个不停。哔哔个不停，哔哔个不停，什么意思？不知道，我觉得可以翻译吗？这大家有点太过分了，因为他说你们没有蓝勾勾，那你可以讲，就是大家有讲些你什么骂你的吗？我就想说，我虽然粉丝还蛮多，但还是有人骂我嘛，我提供了。但为什么他们都没有提供骂人的？我们有啊，没有像你的骂的这么难听的。刚刚我的骂的太凶了。所以这种你要回嘴吗？这种我不会回嘴啊，因为我发要看呢，把它删掉。没有啊，就是我就我也不删，我也不删，因为你删的话，他也会说你这个没你这个你这个人，而且他用别的账号再进来又继续骂。对，那小钟，请问你扮女装的受欢迎吗？哦，还不错哦。对啊，我去日本的时候，我扮一个那个类似艺妓的感觉，对，伪娘中啊，对，1000个赞，不错，不错，哎，好心酸，好心酸，要扮女装才有1500个赞的，扮女生的啦，你问我人不人鬼不鬼？哇，还好你好，有到1000哦，还不错，太羞辱 ，OK 了。这个欢迎大家打我的头是什么意思？哦，因为我这个入围那个综合节目主持人的金钟奖，是，那我叫小钟嘛，那希望能够敲钟啦。哦，找歪，网友们懂吗？他懂啊。可是你不能抛这种哎，抛这种小钟没有用哈。然后穿少的有用吗？没什么用。要小鲜肉才有用，要小鲜肉，不够孤老肉的。你穿少，然后你讲了一个笑话哦。对，我忘了我今天是讲什么笑话。有一个欧巴桑上了冷气公车，投了1块钱，司机看着他说2块啊。欧巴桑点点头说哦2块两块。司机说投2块，欧巴桑笑笑说小伙子不光投2块，浑身都2块哦。都是这种牵小孩的背影，哎，这个好感人哦，这个哎，没给他蓝勾勾是人吗？真的，亲爱，早上5点之前书画发誓，好感人哦，这是谁拍的？我老公，老公，所以他，你叫他拍背影，我们就走，然后他走在后面，他就帮我随意的拍一下，我们还在走啊。然后你就喜欢这照片？我觉得对啊，这张妈妈们应该会很爱看，对，超多妈妈。我的很多赞都是，应该是说我的粉丝很多是妈妈。然后佩珍这一张被骂了，
为什么？我好怕。哦，我知道有这个新闻。他真的很爱，很莫名其妙，很奇怪的时间po一些很奇怪的东西。比如说，他当那阵子在限水，他就要偏要在那时候po一个泡泡浴的照片，然后就被所有人骂翻了，就说现在限水你不知道吗？为什么还在泡澡？因为那个泡泡，泡泡是水很少，泡泡很多。然后他就很爱，而且有经过调查，真的是泡澡比冲那个冲水省水。可是看起来泡泡多到离谱。然后他就很爱在这种时事底下的，就在尖峰时刻po这一些，比如说他那一天就po了一个说从法国带回来一个小的那种盆子，然后他说小西达呢晚上把这个水盆子注满了水，希望早上呢有口渴的鸟儿可以来喝水，是不是很温馨？然后底下就开始，现在登革热你不知道吗？我怎么知道？容器不能有金属，对，要不然倒掉。滋生了，没闻。我也知道，后来我哥就把它倒掉。好严格，好严格，纠察队。有了蓝勾勾还是会被责备啊，一定会，还是会。好，史丹利的招数，他不是放狗，他是他放根据之类的。哦，我后来发现，就是后来因为根据在一起之后，然后不管我po什么，然后人数都没有po跟他在一起的照片多，我觉得莫名其妙，到底为什么我人生的方向到底要怎麼？那你们可以猜得到，史丹利要po他跟明星的相对照片的时候，他放了他跟谁吗？对比照吗？大家都说很像，最近非常红的一个偶像，最近刚开始红的偶像哦，就是哇王大陆哦，怎么看？怎么看？那是我高中的照片，那是我高中时候的照片，然后找到之后把它翻出来，有像。你也很用力耶，没有，我真的只是没在客气啊，我就真的找到，没有，我的路线是啊，反正我就要po什么，让网友可以吐槽就对了，对，让网友一直吐槽，结果吐槽了吗？还是有人会说什么屁呀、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，对吧、啊？但是也是有人说像啊，对吧、啊？那 NONO 还是不开粉丝页？我觉得就是我的东西，我就在我个人的脸书上面。那如果你觉得 OK 很好玩、很好有趣的话，你来按赞。对，我觉得再去经营一个粉丝专业，然后在那边两三万，然后在那边送月历，那我觉得那个很累啊，没有什么功，没有什么帮助了。不好意思，是卖月历。你觉得你？你觉得你？卖月历，对，卖月历。在你看得到的未来中，异想都没有什么未来就对了。就是他如果把粉丝专业整个删掉的话，可能会帮助大，帮助大。删掉，然后把蓝勾勾送给别人，这样子就结束了。好，所以今天呢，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在迅爷世界里面，因为很多人其实说在脸书上面受到别人打击的，包括常常看到别人去度假发的照片，看到别人就是吃好吃的，然后晚上自己不能吃宵夜。其实社交网站带给很多人痛苦跟压力，就是别人在过比你好的生活，所以现在多一个蓝勾勾让大家介意，其实只是再多一样而已。对，那就祝你们。就要的就要，不要的就算了。看了这集，可不可以就是加减给一下？直接，那我们就是有一天突然睡觉一起来，突然一上我们，哎，有勾勾了，有小钟会画在你的脸上，整个一个大勾。有些不该给可以取消，取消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加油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